技术不比别人差却总是无法突破吗？五个让你无法进步的原因。忽略基础体能练习。我们神经细胞及肌肉会因为大脑的记忆产生惯性的运动行为，如果在长期打比赛而忽略体能训练的状况下，神经细胞与肌肉缺少新的刺激成长，便无法跟上大脑思考的速度，导致动作迟钝变差，相对运动伤害几率也会提升。最常见的运动伤害就是膝盖与关节处的挫伤。最好的刺激成长方式便是增加负重式的体能练习，全身性负重练习对于神经细胞及肌肉的增长最有效，例如深蹲、硬举等。但因羽球人的体型并没有健力选手壮硕，建议以肌肉有感的轻中重量为主。如果无法到健身房，也可以在家里面自主训练。错误的惯性动作。许多业余球员认为只要持续打球就能进步球技，这样思考是没错的，但在打球时我们并无法看见自己姿势错误的盲点，一旦错误变成习惯，将导致我们在打球时更容易失误及增加运动伤害风险。即使是专业球员也会时常请教练检视自己的姿势。最好纠正错误的方法就是聘请专业教练指导，这绝对是最省时省力的投资，因为专业的教练的指导可以省下学习成本以及降低运动伤害几率的风险。如果因动作错误而造成的运动伤害及技术落差，那倒不如将这些摸索的成本改成聘请一位可靠专业的教练吧。忽略暖身与收操。球场上最常受伤的人，往往是一到球场马上开始比赛而不愿意暖身的人，还有单纯先拉筋就忽略暖身的人。先暖身后拉筋是打球前必备动作，没有暖身的身体就如同从冷冻库拿出来的橡皮筋一样，用力拉就非常容易疲乏断裂。然而收操也非常容易被忽略，长期有在收操的球员往往运动表现都比没收操的球员来得灵活，所以为了你的球龄，别再懒惰不暖身和收操了。饮食习惯。我们往往想要食物的欲望远大于身体所需要的，一位有在做饮食管控的运动员，无论是在大脑思考及运动表现上都有明显的进步与提升。球后带资营也因开始进行了饮食控管，而在后来的运动表现成绩上有明显的提升。但饮食控管并非是节食不吃，而是要对自己所摄取的食物有所了解，该吃多少，该怎么吃对身体最好等等。如果你想要进步，不妨可以试着开始检视一下自己的饮食习惯。休息不足。时常运动的人会有一个错误的迷思，那就是我有运动所以我很健康。正因为运动是加速训练身体的一环，所以身体的消耗却比常人需要更多休息时间。身体复原及机能成长最好的时机便是在睡眠时期，如果忽略了睡眠，那所有的运动疲劳会长期累积，转变成更大的消耗负担。昨日的疲劳未解除，今日又持续运动，如此一来只会觉得身体越来越累。当开始感觉怎么打球都不起劲，还会时常打哈欠，那就是你的身体正在跟你严重抗议了。您也有进步成长的方法吗？请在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如果您喜欢影片的内容，别忘了订阅及分享，往后将会有更多的知识内容与您分享。